进前我毋是真冷静，真清楚我要创啥。小早小等要举行婚礼啊，我的心会突然间这么乱。喂，喂，小姑姑，你到底伫咧倒啦？迄负责画新娘妆的造型师已经到饭店啊，偏偏咱上水的女主角煞死计找无着人。无甲比我家己结婚搁较紧张。是我要结婚，你咧紧张啥？我是婚礼筹办的负责人呢。迄婚礼大细细的代志吼，拢甲我有关系啊。那这个时阵，新郎走来要找新娘，我是要去倒位洗互伊啊？前进已经君主，伊知影婚礼进前，若看到新娘是歹结掉，伊袂雄雄去找我的啦。小姑姑啊，你若是想要做老婆新娘哦，你嘛先甲我讲一声，我较有时间去应付啊。我只是有淡薄紧张，所以才出来透一下气尔。小等下我就会转去婚礼现场准备啊啦。我这杯咖啡啉完就转去，吼。好啦，拜拜。这场婚姻敢会又搁是一场噩梦？对恋爱中的男女来讲，结婚应该是一件真浪漫幸福的代志。我会当感觉到女方的期待甲欢喜。这不一定哦，你要甲我相处无？看这个查甫的求婚敢会成功？好了，你也是。精彩来啊！你袂记插手指哦，毋是要求婚啊？那伫咧这个时阵袂记这么重要的物件啦。无怪迄个查某囡仔会无欢喜。我看这个查某囡仔应该是袂答应你结婚啊，除非即马有爱神丘比特出来甲斗相共。这个世界上哦，上好真是有爱神丘比特啦。迄是迄寡编故事的人哦，咧骗迄寡想要谈恋爱的人。老师点数，你咧看代志，当时变甲这么悲观啊？你得摕出你做医生迄种态度，咧鼓励病人继续活落去，迄种精神来面对爱神丘比特。那爱我相信有爱神丘比特，然后呢，变一个出来我看卖啊。你是爱神丘比特。这是？这就是迄个查甫咧坐公车的时阵，咧公车顶咧，加载我捡到啦，佮加载我对到遮来找到伊，若无哦，伊就马口无目屎个啦。我看这个查某囡仔哦，毋但会拒绝伊求婚，而且还佮这么重要转折手指落伫公车顶，这声哦，真正是人财两失啊。给你多少钱？爱神丘比特要来做了。周小姐，稍等下，这位先生，这就是你特别准备的 surprise。
知你叫我好无？你和我这个爱神足皮套拍一下分数。你和这对情侣一个机制，我给你拍95分。你就讲我和因一个机制啊，快较95分尔，应该100分才对诶。你感觉因即马幸福的笑容，敢会当一直到老？我希望会，我希望因迄款幸福的感觉，永远拢袂改变。无啊，咱两个是几冬无见着面啊。你讲啥啦？哪有啦？你即马讲话较会遮尔感慨啊？甲我正常熟悉的罗斯天使拢无共款。我要搁结婚啊！那你应该欢喜才对啊！你应该像迄对情侣共款，爱笑眯眯啊！虽然这是我的选择，我的决定，啊，不过我还是感觉真不安。安怎讲？我失败过一届啊！新郎刚是前进。那你无问题啦，我看会出来，伊对你是真心要介意你啦，啊，应该嘛真心是想要互你幸福的啦，无问题啦。这我知影，啊，不过你嘛知影讲，我今仔日是天顶派来的爱神足皮套呢，你放心，我嘛准备一个吉吉要送互你。我也无放记任何物件，而且即摆婚礼现场一切拢准备好啊，就干那差我这个新娘去报道尔。等我一下。顶一支。这算什么奇迹啦？点知哦？在我细汉时阵啊，我最爱食鸡仔冰的。啊，不过迄个时阵哦，我就无钱啊买袂起。后来啊，我就一直欠钱啊，拼性命欠钱啊，啊，就欠不够钱，就买一支我上爱食啊上贵的鸡仔冰啊。哦，迄阵我是欢喜甲呢。啊，不过哦，结果煞食无两喙。鸡仔冰直直咧涂骹，哦，迄个时阵我伤心甲，我咧想讲，我这世人是毋是无食鸡仔冰的命？这款感觉我了解。后壁这么久，送我来一张空，我人足失望的。啊，毋过吼，有一句话叫做世事难料，你敢知影后来发生什么代志？什么代志？虽然迄鸡仔冰哦，咱咧涂骹无食着，也毋过迄顶悬咧滚啊，你敢知影写啥？再来一株，再来一支啊！吼，后来迄再来一株哦，我是食到哇尔满足，哇尔珍惜的呢。迄甚至哦是比第一支更加好食，过来100倍。所以哦，我就想讲，对人生去拄着头一届失败，无一定是歹代志啊，因为。安尼，你才有法度去拄到第二届更较好的机会。迄快乐甲幸福，甚至会比第一届更加倍呢。代志虽然甲你所想的无共款，啊，不过我相信咯，这一定拢是天公伯啊，另外还有安排啦。你唔信？唔信你就选一支，看你敢有种运气。
你的安慰佫真特别。啊，万一若是我选的去那边无得奖，安尼毋是佫较凄惨？啊，你无选你哪会知啦？你要相信你家己的主角，一定会得奖的。来，做一支。这支来，我帮你点。等我啊。会得奖，会得奖。当当，请吃。我就讲我要甲你骗哦，再来一株。是毋是两支拢是得奖的？